Hello， 大家好。那今天是我想用那个小杯子呢来种我一颗南瓜。那就其实很简单哦。那要准备什么东西呢？就是一颗南瓜啦。本来就是它在那个树皮上面种植的，但是我现在想将它搬到那个杯子里面来种植。所留方面呢，就是有一个水台啦，一些树皮啊，当然是有一个水杯啦，然后就是是有一些是已经预备好的，一些南方石桃啦，一些是泥桃啊，头栗啊，等等，火山石桃哪一些，作用呢，就是要放在瓶子里面的那个杯下面呢，将那个水分跟那个植株是分隔开一点点，因为是那一个杯子是没有动的，所以呢，一定是要将那个水分多余的水分分隔开，那这样就是不会造成难根那个情况。然后呢，就是我要的分量呢，铺层呢，这个是大概那个厚度大概是2cm 左右就可以了。你其实你要知道，就是你的被子呢，高度是有多高，因为是那如果被子太长呢，里面太新了，就是那个空气可能是不太好。那造型是我有一些是慢慢的热气在里面，所以你自己要量多一些吧。那就是我现在放下去那一个泥桃呢，其实没有什么好高的，就是放平一点点，那就 OK 的啦。还有呢，那我现在再加一些是那一个珍珠石桃，作用就是呢，等它是保湿多一点点，还有就是可能它是带一点点白色的，它我感觉是比较好看一点，因为我现在用那个杯子来种植呢，就好像是一些白色的那个小盆栽一样。好了，然后就是我现在要放一些那个树皮，其实那个多少呢是看你自己的造型吧。然后就是随便性将所有的树皮放下去，固定好呢，大概是那个高度，位置呢调好。然后就是呢，我就会将那个接住呢水台，就是放在上面。树皮当然是可能是拿来保全那个水分嘛，还有就是其他的那个珍珠岩，然后就是一个石桃，哪一些呢都是能吸水的，但是它们也可以呢同时间可以存顺那个水分到那个南瓜上面那个根来给水的。那好了，那我现在就是看到我原本在树皮上面那一根那个蝴蝶兰，我现在呢就将扭的茎啊，扭的根去掉，弄干净，因为扭的根呢已经是没有吸水的能力了，所以呢一定要稍剪一些吧。还有就是检查它现在那个状态是怎样，不好的位置呢部分呢将它的剪掉，那就其实就是这样，没有什么要注意的，因为它本来就是在树皮上面种植的。只是说因为我觉得是天气太热，然后就是呢，给水方面呢，就是有一点麻烦了，所以我就用一个杯子来种植它了，看看它的效果要怎样。因为我觉得是它现在是用一些选择一些是那个植料呢，就是有树皮啊。珍珠岩啊，一些是南方石头等等，都是能就是很方便的提供水分给那个南瓜珊瑚的。还有就是我在旁边呢，就加的一个无的那一个水台，
那怎样就是一就是拿来装饰的，因为它现在就是一个盆栽来摆嘛，所以我要来观赏一些，所以我要选择一些是好看的东西来帮它是配合它，好像是不用太单调了，太单调了 ，OK。所以我就是放一个选择一些是能补水分的那些东西呢，来配合那个蝴蝶兰。那我放下去的时候呢，它根其实没有埋在那个泥土里面的，就是你要自己觉得是那个觉得好看就 OK 了。然后呢，摆完之后，我就是装一个山的，就是无的那个水台，它能够补水的效果非常的好，要非常的强的，所以你不怕是那个兰花缺水。还有就是呢，你用它呢，基本上是这背景里面，基本上是你好几天一个星期都不用给水也没关系，它锁水能力好强的。加上是那个泥土啊，那个南方石头那个树皮等等，每一层都是能就是吸饱水，然后全一个水分在里面，所以基本上是呢杯里面那个空气呢当然是有一点闷闷的。所以我刚刚开启的时候就是跟你们说要选择一个大小的杯子，那就不用是怕它的会闷闷的。太热的温度呢，将它的根呢就是烂掉。现在就是用一个无的那个水台来，将它是盖着一点点那个根，还有就是怎样放呢？呀，绿绿的呀，还好看吧。还有呢，我就是在旁边我多加一些那个珍珠盐或者叫做珍珠石头吧，它就是全白的嘛，所以就放在旁边，就是等南瓜的那个根呢，可以碰到就多多少少有一些是水分可以提供给他们，它补水能力也还不错的，所以我就多选择一个珍珠盐来放下去。当它好像是一个石头一样，因为它进去来住呢就是一个盆景，所以一定是要好看，那不好看这拿来一个玻璃杯就浪费了。对，这我会将那一个珍珠盐呢就是四周围就放一些填满一些是要放的地方，不好看的地方就那盖着，那怎样呢就好看呢。二就是那个补水方面能力有强呢，就怎样就比较好，我觉得是。因为我觉得是夏天呢有时候是给水呢是有一点不方便的。好像是我现在喜欢一些怎么给水。因为现在就是第一次嘛，刚刚放下去呢，所以基本上好多东西都是干的，没有水的，所以我第一次呢给那个水分会比较重一点点，比较多。你看到那个新的水台都是一路吸一路吸那个水分，它没有流出来的，它里面全部都是呢吸饱那个水分藏在里面，然后都下面那一层那个木头那个树皮，都最底层就是一些南方石头等等，都是会吸水的，吸水能力都是超强的。那怎样呢？所以我刚刚说那个南瓜那个根呢，我没有藏在里面的，所以怎样就不会弄到那一个根呢会烂根那方面的问题发生 ？OK， 那怎样呢？其实我觉得是蛮简单的，看你要不要这样来试试看吧，因为我觉得是真的是蛮方便的。好，那我现在是来看一点点东西呢，给你们再看到一次吧，看清楚是不是很简单。那如果你们喜欢的可以试试看吧，反正是
要不用太难做。OK， 那我今天的分享到这里了。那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分享一些，点个赞吧。OK， 那今天的分享到这里了。好，拜拜。